哇哦，我又来了！今天要去学建筑在所，千宝带着纸来盖印章。铁栅栏前，劲尾山东北峰登山口，往上爬吧。哇，有个水泥基点。 哇，森林三角点不见了，只剩下一个空洞。妈妈，三角点被抄了，只剩下一个最后几个洞。好，我们往山头最高点前进。山顶奇树，登顶牌。 劲尾山东北峰。好啦，原路下山，回到栅栏点。好啦，回到登山口了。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到厕所了。对，安步厕所。 今天天气很好啊，天气很好，一直很难拉起来。哦，快帮我拉！学霸大人呐、啊！快帮我拉嘞！到了，25.25K， 有建筑在所下切点，认明这棵树。往雪见山。 走这下去啊！下千点，好陡哦！哇！要开始下切了哦。好恐怖哦！好恐怖哦！还好啦，就手下而已啦。我害怕滚下来哦。 我们接第一层林道了，下切接废林道，然后我们还要继续下切。你需要手套吗？继续往下走。你要戴手套吗？在手套上面。这个，等一下，爸爸，我要拿手套。布条在下面。不要停，不要太快哦。你要看一下我。 有一个落差。我是拿绳子，绳子为什么卡住了？好走哦，爸爸。很好走的溪沟，干溪沟，很多倒木哦。 很多树枝哎！我先走下去比较好走吧。我没有办法进去，我滑落石。左边走。很有型的木头。
好啦，接林道啦，要往左走。崩掉的林道，溪沟、千仔，这边左转上林道，走林道喽。好细的小林道，我要狠狠的走。这个就好了，再断档。转一下就会柳暗花明又一村。裸岩崩塌，哇！这林道走过去而已。展望点哦。爸爸要过去动了。哇，好凉哦！哇塞，好卡！拜拜。嗯？哇，妈妈你看，这里有个好大的菇哦。哇哦，好大菇啊！超大颗这里也有一的。颗。妈妈你看，快点！好大的菇菇哦。大的菇菇啊！那边还有菇菇。哇，好绿哦，爸爸。哇，很绿哎。玻璃营地到了，很多玻璃瓶啊，上面那一层也是。因为的颜色很漂亮。到下切点啦，所以要往右下切啊。缓坡，很好走。美丽。好好走，走到可以用跑的。好好玩，好好玩哦。不有哎。太好走了，妈妈。路况非常好。好好走一会儿。它没有声音哎。这我的袜子。然后又接了一个林道，好，继续下切。这里比较没什么路基啊。这里路基不太清楚哦。往下了，爸爸。对啊，往下。有个在
阿神段，这坡度大概45度吧。哇哦，越来越窄，这样一个树洞。还是抖抖的啊，有拉绳就拉啊，干嘛一直强调？因为要这样上面吸骨哎。这里很滑。对啊，就放树根下去啊。你先不要，站起来就好，站起来。站好。走这边。直接一层林道了。往右边吧。但我刚刚说走右边那里呀。这是林道了，先往右走一段林道，之字形大转弯。哇，有够宽的啦，这个人线很好走哦。啊，嘟嘟嘟嘟嘟。那个是啄木鸟的声音。哦，啄木鸟。哇，实在太缓了，爸爸。哎，这边也可以拍照哎。哇哦，可以上去变兽人了啦！拍照吗？走吧，可以吗？来走我们的小密道吧。兽人了。好凉爽哦，这里呀。哦，有风啊，因为这是人线。你看，这边的路小窄窄的，好可爱哦。很美的人线。比较舒服的地方，然后又很美丽的地方，坐着就。兽人呐、小心走。口可以看风景。哇，有云来了。好，我赶快走哦。那里你看，可以拍第二片吗？第二片拍瀑布可以吗？好，拍第二片，第二片拍瀑布。左边的比较好走。太美了吧！一个倒木。一小段芒草，稀疏芒草。哦，好像到了哈、哦。这里有一个，这个是有一个草。好美哦！你看大景，大景哦。好美丽哦！哇，雪山呢？这里就是雪见住宅所最上层了，都是草。看到乱七八糟。你们应该，你看那里很乱。还有一层啊，下去就是了。哇，那一层比较平。哎，那里有东西。哦，到了雪见山。哦，这个才住宅所啦，看到了夯土墙。哇哦，太美了。酒瓶拍照。
这是门口啊。这是一个门，这个是门，一个门，里面有酒瓶。这个碗破一半了。它本来都放这个牌子本来放在这边，我把它挂在这边。酒瓶本来放在这边，我把它放在这个石头上面。真的啊。看这里下、哦。耶！登顶选剑山。我大小来选剑山，它会，它可以坐在这边，嗨啊！走了，下去逛下层了。这是最上层，珠花。最上层是什么？这不是最上层吗？就往下走一段距离而已啊。没有回望有个小博坎。等一下，我们现在要去篮球场了。走到的桥。哦，到了运动场。爸爸，我要去第二层拍照。好哦。第二层，等我要去第二层。那就是3层博坎。我要去第二层拍照了。你那边过了去吗？以前。哦，很美耶。哇，这里有咬人猫哎！你看我在第二层的博坎，耶！住在所，这是住在所的第二层。雪见住在所石头跌得好整齐哦，好厉害哦！ 3层的超巨博坎。怎么样？石头的缝缝叠得好好。好啦，再来我要去看水源了。那个浮竹桥，走到。雪见住在所大门口。好，我们要接北坑溪古道。等我要去看瀑布。那我们瀑布看快一点哦。哇哦！哇，好期待去看瀑布。路况很好哎。你想到我了，我看不到。这个崩塌点横渡就好了。上面接回去古道。我那边北坑溪古道22 K。大干沟。啊，要到对面啊。对啊。大干沟，这边要从下面下切。太久了，不然妈妈会问说。好，继续走吧。像往那里啊。这里啊。那里又没路。腰绕。对，走过去。到几班了？我前面就到瀑布了。倒木过去就有水源了。看这个水源不好取啊，崩塌还有下切再回来。哦，大马路3叉路口的指标。雪见住在所往上
北坑住在水往那，北坑住在所往那边。哦，是这样啊，我看看哈。它这个是水箭游戏区，水箭游戏区还要再爬一下。这边是捷径哦，福安部。我们往北坑住在所方向去看瀑布吧。走 ，Let's go。哦，水源旁边有炉灶哦。哇，看到瀑布了。到了哦，秘境中的秘境哦。哇，好赞哦！哇哦！爸爸，从这里下来啊！好。雪见瀑布到了，活水源秘境。走喽，我们要原路回去了。用它点。先下切再绕过去，前面崩塌了，走安全的路线，才能安全的回家。回来喽，学建筑在所。凯旋归来。雪见住在所。回程都是上坡了，慢慢爬回去。林道上切点，要拉绳切上去啦。别人要拉，怎么放开？我到平去看看。到平子营地啦。哦，没有走。好，新路岔，我们从这边上人线啦。从这边上。这边有布条吗？新路很好走哦，就这样走上去，接司马谢林道。走人线上去啊。应该比较好走。从这里上来啊，这有一个很大的石壁，大石壁。再往上走。我觉得这边也可以走，不会难走。对吗？等一下，我是说树枝。好。上人线了，沿着人线接司马县林道。是木头椅还是石头的椅？木头椅啊。木头椅，披个黄。哇，直上了哦。哪只鸟？
装芒草，5条，快要到了。有些尾部比较多根吧，比较粗，好陡哦。经过芒草基站，上面就林道了。奉劝大家不要走，超难走。哇哦，上面就林道了，拉绳上。耶，千载达阵，我们到25K 了。哎，你不要！可以了，终于可以到这里了。哦，结束。终于到了。好啦，这边就是东水山登山口，就是你上去啦，沿着人线往上爬，往东水山，很帅的树哎，往前往东水山方向，哇，超宽阔的，最高点到了，那有没有登顶牌？看一下啊、找到了东牛水山，还有一个小基石啊，登顶牌。走人线直接下鞍部啊，比较快，不用再走林道。人线还蛮好走的，还有巨木，一个营地啊，铁锅。司马县林道水沟盖登山口，这边差不多是25K 啊。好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很美。